今天的天气播报，接下来的几天，美国将迎来2场强劲的风暴，这2场风暴会带来不少麻烦，其中包括新一轮的严重天气，预计会出现破坏性大风、冰雹，甚至有龙卷风的风险。除此之外，一股强冷风也正在形成，未来几天全美数百万人都将受到影响，气温可能骤降20华氏度左右。而在热带地区，加勒比海的天气也正在升温，那里有很高的概率生成新的热带风暴或飓风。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详细看看未来7天美国各地的天气变化。今天的全国天气，目前有一场大型风暴正在影响美国东北部。过去48小时，这场风暴已经从密西西比河谷一路带来强烈的恶劣天气，直到东北地区。今天它将逐渐向海上移动，并离开陆地。不过在它离开后的区域，我们会迎来一股更冷的空气。与此同时，今天白天在五大湖周边和新英格兰地区还会出现强劲大风，出门要特别注意。后面还有一场更强的风暴，在这场东北风暴之后，另一场新的大型风暴系统正在北部平原地区形成。从今晚到明天早上，预计落基山北部将可能迎来强降雪，而且中西部和大平原的大片地区今晚到明天也会出现强风天气。到了周二深夜到周三，这股风暴将在五大湖地区进一步增强，在它经过之后，会有更冷的空气继续南下。本周的整体天气趋势，本周预计至少会有2场大型风暴系统影响美国。我们可以从高空急流和中层气流来看得更清楚。目前急流上形成了一个非常明显的副倾槽，它位于美国东北部，这股气流仍然在今早给新英格兰地区带来阵雨和雷暴，但预计今天稍晚就会逐渐移出。而在其后方，北部平原的那场风暴也正在发展中，这场风暴强度很大，不过位置偏北，因此来自墨西哥湾的暖湿气流并没有被充分拉上来，所以这场风暴不会引发严重的雷暴或龙卷风天气。接下来几天，它主要会给五大湖和东北部带来一些降雨，然后在它后面是一股寒潮，还会有持续的大风。小提醒，从中层气流图上可以看到，到了周二，从北部平原到东北部一带都会出现非常强的高空风。如果你周二有航班，比如从达拉斯沃斯堡飞往威斯康星或伊利诺伊州，可能会遇到颠簸或气流不稳，建议提前做好心理准备。到了周三、周四，这场风暴系统会逐渐移出美国本土，但它带来的寒潮和强风还会在接下来的几天持续影响大片地区。总结一下，未来几天有2场大型风暴来袭，东北部和五大湖地区会持续有风雨和降温，北部山区有降雪风险，中西部平原会出现大风天气，加勒比海可能会诞生新的热带风暴或飓风。这周的天气可谓是冷空气、风暴、强风全登场，大家出门记得多穿点，关注预警，注意安全。接下来，这股冷空气还会在风暴后方继续南下，不过真正值得关注的日子是周四和周五。如果你住在中部或南部平原地区，这2天要特别注意，原因是有一股较弱但活跃的风暴系统将会在周四穿越落基山脉进入平原地带。虽然这场风暴不像前几次那样猛烈，但它的路径非常理想，有可能引发局部严重天气。预计周四、周五，中部和南部平原可能会出现雷暴、大风、冰雹，甚至不排除个别龙卷风的出现。周末展望，到了周六和周日，这股风暴将会进一步东移，进入迪克西走廊，也就是美国南部常见龙卷风的区域。预计周六当地可能还会出现一些更强烈的雷暴活动。接着到了下周初，天气走势会变得比较不确定，不过长期模型已经在暗示，下周初可能会形成一场更强大、更广泛的风暴系统。如果真出现这种情况，那么中西部和南部平原地区可能会再度面临严重天气威胁，包括强雷暴、大风、冰雹，甚至更具破坏性的龙卷风。未来10天，美国的天气状况可以说是变化剧烈，充满看点，大家一定要持续关注最新预报，保持警惕，
尤其是住在平原或南部地区的朋友。接下来看未来几天的雷达预测。今天开始，目前在新英格兰地区已经有一片阵雨和雷暴，同时在明尼苏达和达科他州有一个强烈的低压系统正在发展。你会注意到天气图上等压线非常密集，这意味着从德州狭长地带一路到威斯康星州都有着极强的大风带。这种情况是由气压梯度非常紧密造成的，也就是说，今天几乎一整天，这条带状区域都会持续刮大风。到了今晚到明天早上，这个强低压系统会继续移动到五大湖地区。好消息是，这场风暴不会造成严重的雷暴或洪水，但在北达科他州一带，今天可能会出现局部飘雪。周二到周三，风暴后方会有一股非常冷的空气涌入，带来明显降温，而这股低压系统会在周三仍停留在五大湖上空，一直到周四、周五才会逐渐北移进入加拿大境内。与此同时，另一股新的低压系统将于周四晚间在落基山脉一带以及德州狭长地带再次形成，它可能在周四晚到周五带来一轮新的强对流天气，影响范围包括德克萨斯州、俄克拉荷马州、堪萨斯州。目前这场风暴的风险仍然是不确定的，取决于系统移动速度。如果这股槽动得更快一些，那周四几乎肯定会有严重天气爆发，但如果它移动较慢，那可能还来不及发展出明显的强天气系统，所以周四的风险还在观望。但周五的情况看起来更有可能变严重，届时可能会在德州、俄克拉荷马州、密苏里州、堪萨斯州和阿肯色州出现更强的雷暴天气，伴随破坏性大风、冰雹，甚至少数龙卷风也不能排除。总结一下，接下来这几天，美国中南部将成为风暴活动的核心区域，冷空气、大风、雷暴轮番登场，尤其周四到周五，再到周末，天气将会再次进入不稳定、剧烈变化的阶段。提醒大家，保持警惕，关注天气预警，外出务必注意安全。到了周六，地表的这股低压系统会开始逐渐减弱，这意味着严重天气的风险会变得比较零散，不再那么集中。不过在密苏里州一直到墨西哥湾沿岸一带，还是有可能出现局部强雷暴或严重天气。到了周日，整体情况会更平静一些。俄亥俄河谷和美国东南部主要就是一些阵雨天气，没有太大的系统性风暴。另外还要特别提一下，从周五到周日，太平洋西北地区将迎来一次大气河事件，这会带来强降雨，而在高海拔山区还可能出现大量降雪。这波天气过程会持续整整3天，所以当地居民一定要注意防洪、防滑坡、雪崩风险。下周展望，到了下周初周一、周二，天气走势就变得更加不确定了。不过，从目前的长期模式预测来看，确实有迹象显示，可能会有一场大规模风暴系统形成。不过我也得说明一下，早前的模型预测版本显示这场风暴更强、更激烈，而现在最新的这次模型运行，风暴的强度看起来明显减弱，也就是说，这场风暴还存在很大的不确定性。距离现在大约还有8天，所以要等到下周一、二才能更清楚知道它的发展。目前来看，暂时没有明显风险，但如果你下周有户外活动或出行计划，建议还是持续关注天气更新，以防有变化。强风与降温趋势，接下来未来24小时，中西部和平原地区将持续受到强风影响。今天早上，从德州一直到威斯康星西部，很多地方的阵风已经达到每小时40到60英里。到了今天下午，大风情况还会继续，虽然傍晚以后会稍微减弱一些，但从俄克拉荷马到北部平原地区，依旧可能出现每小时20到40英里的阵风，而中西部部分地区的风速仍可能达到每小时40到60英里，一直持续到今晚。到了周二，风力会逐渐减弱，天气稍微平稳一点。不过在中西部和五大湖地区，依然会感觉到相当强的西北风。由于冷空气持续灌入，体感温度会明显下降，许多地方的气温会降到华氏40至50度左右。所以接下来几天，中西部和五大湖一带都要准备好迎接寒冷天气，
尤其是今天、明天以及周三、周四，早晚温差大，风冷体感更强。气温变化，冷暖交替的过山车，未来几天的气温波动会比较明显。目前，来自新英格兰的冷空气团正往中大西洋地区推进，今天稍晚就会影响到新英格兰北部。与此同时，在明尼苏达州和威斯康星州一带，有一股略偏暖的空气正在北上，但整体来说，大气中缺乏足够的湿度与能量，所以暂时不会发展成严重的雷暴天气。到了周一晚上至周二，冷空气会在低压系统后方全面入侵中西部和平原地区，而到周三、周四，这股冷空气会继续向东扩散，在俄亥俄河谷和美国东北部停留，带来持续低于平均气温的寒冷天气。总结一下，未来2天中西部持续大风，风寒明显，东北与五大湖地区迎来冷空气，气温显著下降。太平洋西北有大气和降雨与降雪事件。周四至周五，中南部仍有强对流风险，下周初可能有新风暴系统酝酿，但仍不确定。一句话总结，美国的天气仍在冷暖交锋，未来1周既有寒潮也有风暴，多层穿衣，关注预报，保暖又安全。到了这个周末，美国大部分大平原地区的气温将会再次回升到高于平均水平，不过在太平洋西北地区，气温则会略低于正常值。进入下周以后，天气走势会变得更加不确定。今天的高温情况，今天南部平原地区气温非常高，许多地方的最高温都接近华氏100度，而在中西部部分地区，今天也会有局部升温，气温在华氏60到70度之间。不过别高兴太早，到了周二早上，冷空气将会强势回归，中西部许多地方气温将骤降至华氏40多度。周三早晨会是本周最冷的时段之一，特别是在明尼苏达州和达科他州，一些地区的气温会降到冰点以下，冷空气甚至会一路南下到亚特兰大附近，那里的清晨气温可能也会降到华氏40度出头。接下来的几天，美国北方将持续偏冷。周四，在明尼苏达东北部和威斯康星州，很可能出现大范围霜冻甚至冰冻天气。周五，气温变化不大，依旧寒冷。周六、周日，整体气温仍偏低，几乎整个美国北部地区都将维持在低温状态。接下来要关注的重点，潜在飓风威胁正在加勒比海发展中。过去几天，加勒比海上空的热带系统活动明显增强，未来几天有很高概率形成热带气旋。很多人关心的第一个问题当然是，这会不会影响到美国？目前来看，这个扰动区域的位置非常靠西，是今年以来在加勒比海形成的系统中最靠西的一次。之前唯一比它更靠西的是飓风阿尔达，但那场风暴最终转向大海，没有登陆。现在的这个发展区域还比较无序，结构松散，不过我认为它很有可能在未来几天发展成热带风暴梅丽莎。目前有2个主要发展路径值得关注。情境一，更可能的风暴将在古巴以南徘徊几天，然后逐渐转向东北方向移动，在这个过程中，它很可能会加强，最终成为强热带风暴甚至飓风。情境二，较慢的路径，风暴发展较慢，缓慢地向加勒比海西部移动。如果这样发展下去，它有可能进入墨西哥湾，也有一定几率穿越古巴进入北大西洋。总体来说，现在有3种主要可能走向：一，向东北方向转向大海，最可能约80%概率；二，向西缓慢移动进入西加勒比海，约20%概率；三，穿过古巴或进入墨西哥湾，目前可能性较低，但不能完全排除。目前看来，这个系统不太可能直接进入墨西哥湾，但由于今年美国本土的飓风季异常平静，我们当然都希望这种状况能继续保持。不过也要记得，飓风季还没结束，还有至少1个月的时间，所以这个系统仍然值得我们密切关注。最后，这张是 GFS 集合模式的模拟结果，它显示了未来几天这个热带系统可能的路径分布。目前虽然还存在很多不确定性，但很明显，加勒比海的天气正在酝酿新的变化。总结一下，周末大平原地区回暖，
太平洋西北略偏冷。本周中到周末北部持续低温，多地或出现霜冻。加勒比海高概率生成热带风暴梅丽莎，目前最可能的是转向大海，但仍需关注其动态。一句话结尾：美国北方冷空气南压，南方海上暗涌初起，天气舞台仍在变换，别放松警惕。预计这场热带系统最有可能在周3或周4发展成型，一旦形成，它很可能会影响到海地和波多黎各一带，至少会以热带风暴的形式带来风雨影响。到了周5、周6，这个系统预计会逐渐转向东北方向移动，开始远离加勒比海西部。不过，也存在另一种可能性，如果它的发展速度比较慢，那它的路径就可能更往西走。这种情况下，我们就得密切关注古巴、尤卡坦半岛，甚至包括美国南部部分沿海地区的潜在风险。换句话说，接下来的这几天将是决定它走向哪里、是否会增强的关键时期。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持续关注最新天气更新。目前来看，对美国本土暂时没有直接威胁，但如果你在大安的列斯群岛地区，就一定要密切留意官方预警，因为接下来的几天，这场系统的发展会非常关键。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天气预报。如果你是第一次来看，记得点一下订阅按钮，别忘了打开小铃铛，这样就能第一时间收到关于这场潜在风暴的最新消息。加勒比海的热带扰动正在进入关键发展阶段，别错过接下来的更新。